台湾竞争力论坛，我们从创立以来呢，就参与选举的各项的调查分析。那么，我们谢执行长呢，也都一直持续的都在关心这么一件事情。那这一次在国民党党主席改选之后，距离明年的选举呢是一年半的时间。那同时呢，现在大家把注意力的都已经集中在明年这整个选举的一个布局，包含国民党声势是不是从此而再起，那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时刻。那么在关键时刻呢，台湾竞争力论坛就会站出来，然后有所准备。我们这一次的这个调查是在5月22号、23号两天，委托全国公信力民意调查公司那么来进行的。调查对象这些细部呢，我想这些都在我们的书面文字上面都有交代。那首先呢，这一次的调查，我们所得到的一个结果是，台北市民呢，希望泛蓝出来代表参选的，如果以朱立伦和丁守中来讲，那么都是呼声最高，而且相对于柯文哲，他们都可以选赢。那么这是第一个大点。那第二呢，在民进党这部分呢，会比较这个有所分歧，我们等一下再做报告。那么第三个呢，在未来的一年半的一个时间里边，泛蓝的或者是泛绿的群众，那么大概都会支持这个以初选来决定人选。那我也必须要稍微说明一下，是我们所选的这个调查的人选。那调查人选呢，基本上就像国民党要选党主席啊，参选达到六个人，所以呢，我们也不晓得说未来初选的时候会有多少人来参加国民党的，或者是民进党决定也要推出代表人选的时候，他们到底会有多少个。所以呢，我们基本上这一次的调查是以在新闻媒体曝光，然后我们也觉得是真正有实力的，那么来进行调查。这首先做这样一个说明。那民调结果显示出来，朱立伦和丁守中的呼声是最高的哈。那朱立伦呢，他的这个得到的是30.3%的一个支持度，在泛蓝里边。那其次呢是丁守中的27.1%，张善政是16.4%。那这个情况来看的话，从统计上来讲，那么还不到显著误差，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讲说，在泛蓝的这个选民来看，朱立伦和丁守中是在民调支持度上是互相伯仲之间。那如果我们做交叉分析的话，可以发现20岁到29岁的年轻族群支持丁守中的是比朱立伦还高，35.2%对25.6%啊，这是相当显著的一个差距。那其他年龄层的话，朱立伦的支持度是比丁守中还高的，大致上是这个样子。下面呢，我们也看到了，这从30到60呢，朱立伦大概都比丁守中还高，那有些呢是在误差范围的附近，好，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我们接着看这个，泛绿阵营的候选人的支持度。在泛绿阵营里边呢，目前是以柯文哲的38%是最高的，其次是赖清德的25.5%。那民进党上一次的比较强烈的，这个来参与选举的是姚文智，那他这一次得了8.8%。所以从目前泛绿选民的支持度来看的话，仍然是柯文哲领先1层到3层。进一步，我们如果再做一个分析的话，柯文哲在60岁以上的支持度，是低于赖清德。其他年龄层呢，那柯文哲在各个年龄层的一个支持度呢，都是相对高很多。比方说20到29的话，柯文哲是57.9%，赖清德只有18.8%。
那么在30到39岁，柯文哲是52.1%，赖清德是23.9%。那很明显的，在各个年龄层上来看的话，那大概都是这个样子。好，那唯一的例外是60岁以上。第三个，如果是蓝绿一对一的对决，蓝营不论是朱立伦或者是丁守中，都领先柯文哲。那在朱立伦跟柯文哲的对决里边，朱立伦可以拿到46.3%，柯文哲39.1%，所以是非常明显的一个领先差距。那朱立伦如果跟赖清德来相较的话，也是非常明显的领先，47.6%对37.4%。那没有反应的民众呢，大概都在15%，这也是一个相当正常的一个现象。那接着呢，我们看丁守中相对于柯文哲，是领先的，是43.1%对39.9%。那丁守中跟赖清德的话是42.9%对36.9%，丁守中跟柯文哲基本上是在统计上还没有相当强烈的这个差异，所以他们还算伯仲之间，但是很明显的比赖清德要高很多。那第三位蓝营的可能的候选人张善政跟绿营的候选人来看的话，他明显的都是居于劣势。张善政对柯文哲的话，柯文哲是46.8%，张善政是35.9%。那张善政对赖清德的话是45.9%跟32.2%的一个差距，非常明显的都是相对弱势的。所以在蓝绿一对一的对决里边，绿营的这个选择是柯文哲，蓝营分别选择朱立伦和丁守中。如果我们从各区分差交叉分析来看的话，台北市12个行政区里边比较深蓝票仓大安、松山、信义，如果是朱立伦跟柯文哲对决，朱立伦可以守住3个区，分别是大安区的62.1%对27.3%，松山区的44.6%对34.9%，信义区的46.5%对40.7%。而丁柯对决呢，丁守中守住的是大安区53.8%对30.7%，还有松山区的话49.4%对22.2%，信义区的话基本上是打成平手，42%对43%。那么第四点，民调的结果是，如果柯文哲和民进党没有整合，在3强对决的情况之下，朱立伦和丁守中仍然是领先这个绿营的候选人。这个题目就是下一届的台北市长选举，如果现任市长柯文哲和民进党未能完成整合，那么3强之争的话，那这个得到的一个结果是，朱立伦跟柯文哲跟赖清德来讲的话，朱立伦是遥遥领先，39%，柯文哲是27%，赖清德是20.8%。大致上可以看出来，这样的一个结果呢，是朱立伦差不多等于柯文哲跟赖清德加起来47%，那朱立伦是39%，所以在这个3强对决的话，朱立伦是这个拥有相当大的一个优势。那同样的情况，如果把丁守中放进去的话，那么这3强对决呢，丁守中也是相当程度的领先，他是34.9%，柯文哲只有28.1%，赖清德的话22.6%。那么所以呢，这样子一个相较，朱立伦跟丁守中都可以在3强对决中胜出。但是如果是张善政的话，在3强对决里边，他就排名第2，虽然呢，跟柯文哲差距不大啊，两个是在统计误差范围内了，我们应该讲说互相伯仲，也就是柯文哲跟张善政都是领先群，而赖清德呢是相对比较落后的。好，接着呢，我们就看到了说，那对于提名方式来讲哈。超过半数的民众是支持下一届的市长选举蓝绿两个阵营，
提名的方式都应该采用初选的一个方式。基本上有初选跟党征召或协调的这两个选项。那就泛蓝阵营来讲的话，初选的支持度是 52.6%， 那么征召或协调的话 23.9%， 这没有反应的部分稍微多一点点，是 19.4%。 那如果是以民进党和泛蓝阵营提名人的提名方式来看的话，那民进党和泛绿阵营候选人的提名方式有 51.3% 的民众支持采用初选办理，其次有 26.4% 支持采用征召或协调的方式，都可以的有 2.9%、这里在我们图里边呢稍微有一点点的误差，就是民进党和泛绿、这个字眼是错的，请稍微更正一下。第六点呢，是过半的市民呢是不满意台北市长柯文哲的施政表现，那不满意的比例呢是 51.7%， 满意的是 42.7%， 所以是不满意高于满意，这是有关于个人的市政满意度。那当然了，我们就继续问说，那对于台北市政府的施政表现呢，其实也是一样的，不满意也是高于满意，48.7%对43.1%，那这也是相当明显的，整体上来讲是不满意的。就像我们现在这个对蔡政府的这个施政不满意的，其实是一模一样的。所以我们从整体上来看的话，那么现任柯文哲市长呢，他的施政不满意度是比满意度要高，对柯市长感到不满的更超过半数啊。但是即便如此，还是我们还是可以发现柯文哲仍然有这个现任的优势。在绿营里面，柯文哲和赖清德和姚文智来相较的话，他仍然是一枝独秀啊。柯文哲是38%，然后赖清德25.5%，那么姚文智是8.8%，取得领先啊。而且呢，他还受到60岁以下所有年龄层的多数支持。在蓝军方面，若以媒体所点名的人选来看的话，朱立伦还有上届国民党内的市长初选失利的现任立委丁守中，还有那个前行政院长张善政，三个人呢是他们我们把他来做一个调查的时候呢，很显然朱立伦和丁守中的支持度是比较高的，两人的这个差距呢3.2%，仍然在这个这个统计的误差范围之内。那进一步呢，我们把蓝绿阵营前两名可能人选来进行比较，绿营为柯文哲与赖清德，蓝军是朱立伦和丁守中。在这个比较里面呢，不管是蓝绿的一对一对决，或者是蓝绿营分裂，柯赖那么都参选，这三强竞争之下，朱立伦和丁守中胜出的几率呢，都比柯文哲还有赖清德要高。很显然的，大致上可以看到，从目前的一个民调支持度来看的话，那蓝军只要是推出比较实力强的候选人来看的话，那都很可能会这个选赢啊。那至于下一届的台北市长选举，蓝绿两阵营候选人提名方式，超过半数都认为应该采用初选。那么这个支持征召或者协调方式的比例呢不到30%，这个结果意味着台北市长宝座角逐则重，但公平的游戏规则比较能够服众，两个阵营呢又也许呢在现在那就可以来考虑是以民众支持的方式来进行党内的提名呢，是比较符合民众的这个期望的哈。这里面呢，我们就会觉得稍微有一点点的意外，就是丁守中虽然在过去的这个三年里面呢，他现在是三年里面，那么他并没有特定的这个行政资源，但是仍然还受到相当高的一个支持。那如果是
朱立伦的话，他参与初选，显然也会牵动这个台北市跟新北市的一个政局啊，所以，我们所提出来这个民调呢，基本上也都反映了说大家的一个民众的一个期盼。那么以上这个调查的一个结果，跟各位做一个报告。我想稍微补充一下，就是现在对于国民党来讲的话，比较大的一个挑战是，上一次的台北市长的选举啊，他的初选是在四月中旬。那刚刚执行长有特别提到，这一次的民调很显然的透露出来说，支持蓝的民意呢，好像已经在回归中，而且看起来也跟吴敦义担任选胜的这个国民党党主席呢，有相当密切的一个关系。那吴敦义当选党主席能够一轮过半呢，其实也是出乎大家的预料比较多了哈，就是说认为是意外的比较多。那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之下，国民党的初选是不是应该去提早，甚至于呢，六都的市长的人选是不是尽早的出来，恐怕就是一个对国民党很大的一个考验啊。原因是，你现在都输掉了，那么只有新北，那新北你要巩固，但是呢，其他的五都或者是其他的县市长呢，如果尽早提名的话，他们到经营选区的时间就会比较充分。那这样的一种所谓的从底下哈，就是说，由高要去由低要走高，这个冲力加速度呢是要必要增加的。那这个时候国民党就必须要考虑了，他的初选到底要在什么时候？往后就是说从四月往六月有没有用处呢？很显然，大概比较没有用处，但是往前，比方说在明年年初或者今年年底就决定人选的话，他就会有一年的时间来冲刺。尤其是可以看得到的是，国民党在接班人才上面呢，常年已经是比较忽略的这种情况之下，更需要去找出优秀的人。那有的人呢，他经验会比较差一点，这个时候就要用时间来补足。所以对国民党来讲的话，提早初选是恐怕，是必须要比较谨慎的，然后积极的来加以考虑。那对于民进党来讲的话，恐怕他最大的一个挑战是，柯文哲的施政不佳，还有希望胜算吗？然后民进党还能够对这个台北市来虚位以待柯文哲能够连任成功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哈。原因在哪里？刚刚两位都有讲，但是我觉得现在因为还没有选举，蓝军也还没有真正的人出来。可是你如果回头看的话，柯文哲的施政没有受到支持，满意度很低，偏低呢，只有40%左右啊。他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都是基础的，包含他的个人特质，包含他的施政。那现在大家已经都不太批评大巨蛋了，那光是一个大巨蛋的话，到选举的时候，那他怎么样都没有办法说明。原因是现在已经担任市长，现在是三年了吧，算三年的了哈。那这个三年呢，结果都还没有办法处理他所谓的五大弊案已经全部消失了。那这样的一种情况之下，他作为一个市长，他在施政态度上，然后他的施政的成绩，甚至于呢人员的流失，他的这个局处首长的流失都非常非常严重。这些我看现在媒体大家也都不报了。可是这个只要是一开始竞争的话，这些都不得了，这些都是相当重大的这些政策上的一种错误了哈。所以我想，对民进党来讲，恐怕必须要严肃考虑，他们能够提出什么样的人，然后来竞争台北市市长其次。我想这个我做这么一点点补充，谢谢。